们两个让我觉得他们两个有心想要暧昧，但是就是没有办法踏出那一步。我在想说，哎，既然这样子，这个桥梁，对我想说，哎，不如我来讲，我来讲。搭的是汪建明跟柯以柔，他怎么搭的？我一直都认为他们两个都单身嘛。对，因为以柔也是一每次跟我们出来，他就一个人。对，那我怎么知道他有个男朋友在美国呢？是吗？不知道啊，宝妈，我们也都不知道哎。现在讲出来了，现在没有，没有，而且在美国之前是跟我刚刚讲的那个。李健尧他学弟在一起，可以柔有容许你们讲这些吗？你说跟那个长得像张若昀的医生在一起，我跟你讲，好朋友是长辈真的很倒霉，因为长辈完全没有任何秘密，他就我跟你讲那小 S 哦，她老公怎样怎样怎样。可是汪建明不是有之前跟纪文慧传绯闻吗？好，那我就讲到另外一段，就是我先讲他跟柯以柔这一段。你有成功的把他们组合在一起过吗？我们有试过，因为每一次只要出去吃饭，建明如果要先走，他会跟以柔说：“以柔，你帮我送妈妈回家。”那他一定是他在他的眼里是他可以把我交代给他，然后让他开车送我回家的一个人，因为这么多人在现场。可是柯以柔有想要送你回家吗？有，他就他是因为他想要跟建明哥走。有一天呢，我跟他跟纪文慧三个人在同样在这个棚录影，然后录完影之后呢，建明就说：“我带你去喝咖啡。”带跟我说：“妈妈，我带你去喝咖啡。”我说：“哦，好。”我就跟着他去。但是那一天呢，就我跟他上计程车哦，但是我们去到坐喝咖啡那个地方，十分钟之后，纪文慧来了。他自己搞定没有？然后后来母亲节，他们就这一群人就帮我过母亲节。那我的印象当中是建明应该叫以柔。我还没有想到纪文慧这个，但是我去到的现场是有纪文慧，没有柯以柔，你知道吗？过两三天我碰到柯以柔，我说柯以柔为什么没有来跟妈妈过母亲节这样子？建明哥没有叫我，我说啊，然后突然间就有个人在旁边讲说，哦，我知道了，因为那天有纪文慧，只有你坏媳妇了都不晓得哎，所以就是说现在汪建明跟纪文慧就确定在一起。大家在康熙摄影棚外面讲话的这么直接啊，我都讲出来，没有，其实我还写什么小本子干什么？他真正跟谁在一起，你知道吗？谁？我讲出来你们不要吓一跳，也许你们有人知道了。谁？他跟曾婉华在一起。谁？曾婉华。可是万一汪建明没有想要公开，你这样不就是？对啊，你这样子好。不是啊，他们为什么不公开？他们有确定啊？而且为什么要让你公开？这样对吗？建明哥很抱歉，对，这一集根本是建明哥的特辑。反正他已经，因为彩华是彩华姐讲的，彩华姐就把我拉到旁边，因为我们一直在错，就是要介绍我一个妇产科朋友的弟弟给他认识，给思嘉认识，因为思嘉也是在讲说他都没有男朋友，叫我妈介绍。对，然后彩华姐就吵就有啊，哎，吵就有啊，你真的很。然后彩华姐就一直很不识相，就把我拉到旁边，就说：“哎呀，你怎么这样？建明哥现在在追思嘉，哎，什么时候的事？好劲爆哦！”没有，他说彩华这也是乱来了，真的。他说建明哥很喜欢思嘉，你不要乱介绍。所以你说的是王建明爱王思嘉是什么时候的事？也没有爱，就可能在追欣赏，后悔了，欣赏而已，欣赏而已，没有关系啦。对，就欣赏。不知道我前天你干嘛偷偷谈恋爱也不跟我们分享。我前前后来康熙这么多集啊，对，其实造成一些小小的回应，对不对？各方批评都娘娘腔啊，对啊。然后结果没有想到，最好的一集竟然是我不在了。你不在，大家才能畅所欲言啊！谈论的可勤快的，哎，我跟你讲，拜托，第一啊，我奶奶97岁了，你少在搬出亲戚来压我，不是，奶奶也快90了，怎么样？谁没奶奶啊？奶奶97岁，这个节目很多人收看的，不管谁做，刚好我们讲对，91岁，王建民要帮他冲洗，对不对？要办喜事，不管谁说了什么，谁做了什么，大家都很清楚的。OK， 之前先说我奶奶就怀疑我喜欢男生。上个礼拜突然冒出来4个女朋友，我奶奶快被你们搞疯了。所以你到底神经错乱了？所以哪一件事情是真的呢？就是没有一件是真的，还是追4个女生？没有一件是。所以你私生活不乱？不乱啊，他们都晓得，跟他们都很熟啊。对啊，跟婉华也算熟。旁边这位不就是你的女朋友吗？不是，对，真的不是。真的超给面子，就把未婚妻带来。奶奶，这就是他女朋友。欢迎张满洲小姐。奶奶可以在电视上看一下，就是外形合不合您的意。奶奶快准备抱孙子了，来，站起来，站起来，讲话。
说实在，因为我也有奶奶，就是80几快90了。嗯、我如果以我奶奶的立场，她可能不会喜欢曾小姐。为什么？为什么？因为长太锐了。嗯，尖锐吗？对。奶奶跟妈妈都非常喜欢柯以柔。嗯。奶奶跟妈妈。我们请错人。对不起啊，对不起，我来错了。没关系。没关系，哎，你这样把曾小姐放在什么位置？一集一集骗，然后柯以柔来，我就跟他讲说，其实我家人比较喜欢文慧。哦，是文慧。所以宝妈说呢，她要帮她凑合的是柯以柔。柯以柔。可是结果才发现说，哦，原来她跟纪文慧在一起。那后来沈玉玲就公布说，她其实交往的是曾婉婷。可是最后呢，这个胡小珍就说她在追王思佳。王思佳根本不用谈了，王思佳根本就没有的事。我大他今年15岁，等一下，他怎么跟他在一起？他是指谁？婉婷啊！我刚才聊王思佳是吗？没，我觉得王思佳不用聊，那根本就没有嘛，那根本就完全没有。所以你大他15岁，15岁在一起啊？15岁没有问题吧？像知道我非常在意年纪这个。所以你要比女生，我要熟女，我要这种，你要像雨洁这种。因为我们真的两要这样信誓旦旦说你们在一起。不是我们，是我们那一阵子，我们去被拍到，被在对美丽华，我们是一群人去吃饭，然后呢，他只有写我们两个。旅馆啊。好，不然建明哥是不是我帮你厘清，你跟他没有真的谈恋爱，但是你没有发生过。发生过什么？是承认更糟糕，是，对呀，所以说你可能玩一下这样子的意思，没有，奶奶也在做很多奇怪的事，没关系，就是我老公有一天他请宝妈吃饭，去吃铁板烧，然后呢，宝妈就说那我可不可以约几个朋友？我说当然好啊，我老公说 OK 啊，那你只要你的朋友都来这样，他约了汪建明这样子，然后呢，我就说铁德哥你会来吗？我说那还有谁？然后他就传简讯给我说还有几个，我说好。我那天没去啊，对，后来没去，结果来的是柯以柔，所以是他的问题吧？我哎，这个故事好华丽。所以原来你真的有在追纪文慧哦。人家都已经招供了，你还在那边装装什么啊？来这套，我发誓没有啊，你没有喜欢过他。喜欢，因为我跟文慧，我承认文慧跟宝妈是我什么话都会跟他们说的，真的。为什么要跟宝妈排在一起？好 ，OK， 不要讲宝妈，不要讲宝妈，我讲文慧。哎，你少讲了一个我哎。哈哈哈哈你要控诉他的事情，是不是你永远被放在备胎的位置？对，就是你都会觉得他每次就是很真诚的邀请你啊，一起吃。啊，然后融入他的朋友圈，可是我觉得，因为可能他每一次都没有套好，所以就是我一开始都还会相信他跟我讲说，没有啊，就是我就是约你吃饭这样子，然后因为就是刚刚彩华姐就讲了，其实那一次已经算是第三次被我，所以每一次你被约都是因为纪文慧没有空才轮到，就是因为那一次吃铁板烧那一次的事件，我才更确定这件事情。那你为什么还要继续？所以他，你为什么还要继续跟这个人做朋友呢？不是因为都是事后，可能比如说其他的朋友就讲说，哎，以柔那天为什么你没有来？你下次把自己的名字讲出来，对吼。可是他怎么知道他有先约过别人再约他？因为每次都是别其他的朋友说溜，因为就是这些大嘴巴跟他讲啊。哎，是他们那一次铁板烧，大家人心惶。哎，不好意思，因为你知道铁板烧还没有后续啊。结果他不是说纪文慧要来吗？对。结果我一看他是柯以柔，我说哎呦，怎么是以柔，不是纪文慧？你为什么那么少一根筋啊？你老婆啊！告诉你。而且就是那时候当下我就觉得有点尴尬啊，真的。所以柯以柔，你是希望他可能真的会爱上你？是，其实我觉得他都声东击西，我也不知道他在干嘛。所以，讲这话意思，他想要跟他这样。所以柯以柔，你说穿了，你是不是希望他？这句话算我今天。你以为自动要求耳机？柯以柔，快点，我们把这当自己家。所以你是说，你就是希望汪建明会有一天真的爱上你，是不是？不是，他就是。一开始就都对我们对我很好，可是后来是文慧是我看报道才知道，所以你后来是，哎，那不就是，哎，那柯以柔你看到报道之后心都碎了吧？没有啊，因为我是比较后面才认识建明哥，然后再认识他的时候，你比较后面还变成正的，没有，哎，我以为说你也是一圈好乱啊，你也是一圈。你
在家里看到康熙把他跟别的女明星送作对的时候，你有在气我们吗？因为他在家里摔玻璃呀。那一集我在出外景，出外景的当中，我就晚上在房一个人在房间看到，我就刚好看到那一集，整个大骂。就是宝妈嘛，就讲出我跟文慧的事情之后，就不是又那个玉林哥又爆出了曾婉华，我马上打电话给他，说这是怎么回事，是不是？我就说，他原来就是就是还有我跟文慧不知道的事，因为我跟文慧都知道嘛，所以你就是三号备胎啊。我不知道，因为我觉得我的就是神经很大条，我刚都会把自己名字讲出来。哎，你已经都被排到三号了，你还要等下去？一辆车有四个轮胎，所以可以排到。因为一开始像那一次。母亲节的事情大家都知道嘛，就是事后宝妈问我说，她就打我说你怎么都没来，然后我就说可是根本没有，就是大家没有跟我讲要吃饭，然后后来我才知道她带文慧去嘛。好，这是一次的事件，然后铁板烧，然后后来骑车又是一次。你知不知道季文慧根本不要她，根本不知道在干嘛。王建民果然是个高人。然后后来最后一次就是吃铁板烧，那一次是因为我其实很正常，因为她就是跟我们讲说，我就说哎有谁谁谁会去啊，然后她可能就讲彩华姐啊什么的，然后孙鹏哥什么，然后我就后来那次彩华姐看到我说，就是她先露出一脸压抑的表情，然后我就说哎彩华姐，然后他就，因为他就是可能你知道吗？大嘴巴，他神经线很大条，就是嘴巴比反应还要快。对对他就先讲说，哎，阿文慧，然后怎么会是你？阿文嘞？对，然后我就说，然后我当场就觉得很尴尬，很尴尬。我就说，哦，可能他在忙，因为我当场就先回说，哦，那可能文慧在忙这样。不是，你知道后来我跟他，我跟文慧就真的是非常好的朋友。我跟乙楼就是他就是一个小妹妹。因为我跟他在聊天，在我们都是很晚的时候 MSN 嘛，所以爱情的世界就是他要他，他不要他，然后他要他，他不要他，对，好心酸啊！没有你们想这么复杂，我们喜欢这样想。你凭什么控制我们的思想？所以汪建民，你到底放了几条线？我没有放线，我一条线都没放。那这两条怎么搞的？这两条，我跟他，这曾婉华更不用提，只有一号、二号了。所以你。既然要复杂，我就把你们真的弄复杂好了。我跟文慧永远都会是非常好的朋友。我跟乙楼搞不好有可能，我跟乙楼搞不好有可能，我跟乙楼搞不好有可能。我这样讲。哎呀，不行，乙楼，这已经成功了，已经成功了。这是谁呀？你是谁？你等太久了是吧？最后一个。请我生活的你。知道你跟汪建民是忘年之交，你们是朋友，所以你不是以长辈的身份在对待他的。我觉得我跟建民之间的那种，我觉得应该是我们在交往过程当中，他跟我跟其他人是不一样的，因为他到底还是比较年长一点，所以我都会比较含蓄一点对他。所以宝妈刚我从来都没有骂过他。刚才在后台的时候，你有见到了一些这个食物链里面的人，是你之前不知道的吗？我不知道，对，有一些新人物，而且我完全没有见过。我今天，我跟你说，我今天我是专程来修理两个人的。OK， 所以你有重新认识他吗？我真的没有办法再面对汪建民，我真的。哎呦，为什么？就是因为今天的角色吗？因为我觉得他就是那种，你永远没有办法了解他在想什么的一个人。可是他连我，他对你不是已经百分之百吗？我。他有很多事情都是人家告知我，但是我从来都不问他的。我希望从他的口中告知我，但他永远都不说。那你有没有警告过他说，汪建民已经是第二次发生这件事了，如果满三次的话，我就要翻脸。他是那种有暧昧，他就不会介绍给我认识。对，他是那种人。他为什么要这样防？怕你坏事，我不晓得。他可能认为说，我在我的眼里可能只有没有，因为只有那个人，是因为你是很大嘴巴的人，你会在节目上讲。你想不想？你想不想我们两个？我们直接打一架，是不是？现在这个节目，你要是跟我说好吗？我没有办法。不需要宝妈刚才的指控是真的，就是只要你暧昧过的，你就不让他知道了。就是现在在我生命中的女生哦，除了妈妈跟奶奶以外，她是我最亲的、最互相、最敬重的一个人。那有没有？我始终觉得我跟谁暧昧，我觉得那些都还其次。可是我觉得这个人如果真的是一个我可以告诉他他是我女朋友的人，对，我才会让他知道，要不然我觉得没有必要让他知道。可是暧昧过程很重要哎。成为女友他就不甘心这么晚才知道啊。对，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如果
你在跟某个人搞暧昧，而我不知道，是某个人就跟我讲说，宝妈，我跟你讲哦，我昨天在什么路看到建明哥牵着一个女孩子，我说哈，他说你不知道吗？你知道，身为我，你把我放在这么重要的地位，我觉得我好没有面子，好像被孤立在资讯外面。对，我是尊重你。出外我先问一下啊，忘年之交宝妈，这个你不知道？我当然不知道，而且重点是刚刚在后台，他也很不好意思的，不敢过来跟我打招呼，因为我们真的没有私底下碰过面。那也要打招呼。对啊，基于长辈的立场，你现在好好跟宝妈打招呼。宝妈好。没有，我跟他这个人惹不得，他心眼。不是，我有说，没有。你是这样的，还是被关注你过来的？我们录的那一集，我跟文慧，你才说你因为你有问那个建明哥说你在外面到底放了几条线，对对，他就说好，如果你们真的要讲，就这两条。结果现在呢？而且没有，这我跟你说，等一下，你知道两个人说是健步如飞耶，完全不像，完全不像六七岁的。汪建明，你到底放了多少线？你这样子，然后他就说好了，我今天老实说，好，大家摊开来说，就这两条，你知道吗？对啊。我在家里面想说，我在家里面看电视，我都觉得说你够了，汪建明。他喜欢的女孩子有两个特性：第一，他要时尚；第二，他要居家。我说居家跟时尚矛盾，居家时尚屁呀！你就别找了吧。看 DVD 还弄超大电视，天最流行。所以我今天有生不生气？你看两条线，我就已经在家里面生气了。今天突然间出了这么多条线，而且我还知道另外一条线哦，你们都不知道的。你还有？谁呀？还有？哇塞！我跟你说，我一定要帮以柔讲一句话。我说今天以柔会做这样，我一定要站起来。你这么激动，跟那个膝盖致敬。我们生日那一天呢，后来是我有人跟我说，哎，妈妈，我跟你讲啊，那天啊，你们家建明啊叫以柔叫老婆，哎，然后你知道我当下我听到我其实还蛮生气的，你知道吗？因为我都觉得，如果你认为你跟以柔是就是朋友，就是朋友，你就不要跨过这个界限，不要这样子。她再怎么样也是一个小女生，你明白我意思吗？对，我听到的是，我觉得你怎么会做一件这样子的事情？但是我没有念她，我替她问问看，因为说不定以柔能够接受别人开这种玩笑，就是可以接受男。比方说像汪建明这样的交情，可以随便叫你是老婆吗？其实他也是第一次这样叫，哎，我当时只是觉得高兴一下，有一点。其实现在的心情讲这件事情，其实会有点五味杂陈啊，我觉得。就我也不知道怎么讲。那天那个老婆一叫完之后，我也有跟他讲说，你不要当着别人的面。你有就喝醉了，太开心了。他就一直追酒喝。那天我说。我跟就是他拿着酒杯，然后我就会到每一桌去说，哎，我老婆来跟大家敬酒了。好了，那你这样真的是很怪异，所有都是认识的，全部都是我们都很好的朋友，而且这样女生就会想说，哎，所以我在你心中的地位是，对，那他就把自己当老婆，就一桌一桌敬酒。你其实，在那个很值得聊的事情公开之后呢，你就没有来康熙，是很怕我们问，对不对？我从来都没有怕过任何人问我任何问题。可是你那么久没上康熙，不是在躲这件事吗？哦，没有哎，是因为你们不发我哎。才没有，我们请了你好几次。我们有发你，也有发男主角，可是你们都不愿意来。不，我切不管，不要讲别人，我就讲我。其实我对我来说，如果我在走什么路，我身边发生什么事情，我绝对从来都不避讳，因为这就是我的个性，没有什么话不能说，我们又没有偷偷摸摸的。嗯，走爱情路吗？不一样的感情路。哦，应该是很好，老少配吧。不要胡说好不好？可是这真的很偏见，你跟你先生也就是差那么多啊。是，可是我是说女性的，没有这偏见，不可以女生就要道歉。所以你觉得老少配对你来说，你觉得是适合是在哪个年纪？是有什么问题？就是哪个阶段？就是说可能五岁、十岁、十五岁。好，我觉得你能接受他，有啊，生气没有啊？
己某个族群，而是说这个恋情算是比较少见的。对，可是我是很幸福，跟觉得很替你感到开心。可是宝妈现在还是开心的状况吗？非常超甜蜜，你知道他竟然让汪先生替他这次派送月饼，好浪漫哦！对对，而且是送500多个人的月饼。对啊，这大家都以为是送喜饼，对不对？对，小燕姐说，送喜饼啊这样子。那我觉得还 OK 啦，因为我觉得汪建明真的就拎着一盒一盒的月饼去，每一个都亲自送。是要省快递的费用吗？没有，我其实每一年呢，其实都身边会有一些人帮我送，然后今年就是他在身边帮我送，那我就会比较放心，因为我觉得像康永哥。小 S， 我觉得我就是亲自要送来康熙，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礼貌。因为如果我用快递送喜饼，不是将近啊。像我前一阵子生病啊，然后我觉得有他照顾真的是太好了。对，因为你第一个中秋节有爱人帮你送月饼吗？是。我也是从年轻到现在，我感受到有一个可以这么贴心在旁边照顾我的男人是有多么美好的一件事情。对，有没有就是那种剧情是你说走了，我不需要你照顾，然后他说嘘，别讲了，就这样，你知道，然后就让我来，你已经不是宝妈，你就是我的女人。